印度、西藏，80後湖北單車友洪旭東前年裸辭之後，由中國踩到中亞，不時喺 QQ 分享遊歷。已經到巴基斯坦啦，朋友唔使擔心。等簽證嘅日子真係好無聊啊！不過呢條貼之後，洪旭東就再冇 update 過啦。舊年4月由西安出發，經新疆去西藏，然後再由印度進入巴基斯坦後失蹤。1個月之後，警方喺巴基斯坦一個三不管郊區發現佢嘅護照、單車同隨身物品。塔利班其中一個分支承認責任，話想用洪旭東交換俾巴基斯坦關押嘅塔利班武裝分子。自此洪旭東就音訊全無。到尋日，個塔利班分支將一段勒索片段交俾美聯社，美聯社冇公開條片，話片中男子自稱姓洪，要求中國政府應綁匪要求交贖金，但就冇講明金額。又話若果唔滿足佢哋，就會將佢殺害並拍片。美聯社話個男人同舊年5月被綁架嘅洪旭東十分相似。我還是非常激動的，很希望就是核實一下這信息的一個真實性。曾經一齊踩車嘅蘇生話，舊年洪旭東失蹤之後，就第一時間聯絡中國大使館，呢1年嚟協助佢屋企人跟進情況。那個人質不管是不是他本人，我還是很期待這個事件的一個圓滿解決的。目前中國政府就未回應事件。事實上，曾經有美國傳媒踢爆，話北京喺舊年尾接待過塔利班代表團，當時分析話北京想借此充當中東和平調停人，但家陣塔利班以軟報德公然勒索，令北京盡失面子啊！